好，来，各位同学请起立。今日请坐。大家好，早平安。这个咱今仔日这个课程是啥物意思？国家的政策甲兴亡，咱会使安怎解说？讲咱即马民政府所训练的人，真紧都能去掌握到实权，真紧。啊，掌握到实权，啊，你会晓做代志未？你会晓判断代志无？即、这个课程就是在教你一挂技巧。啊，因为我是研究台湾历史的人，所以对历史有较注意点嘛。啊，注意中间有甲即历史上为什么秦国会统一六国？为什么？别个拢退啊吗？绝对不是啦！啊，他为什么可以统一六国？啊，伊的法宝是什么？啊，今仔日就是把这个法宝提出来给大家，我个人研究的吼。啊，你嘛会使讲，我是一个公司的董事长、总经理，你要安怎管理职员？你要安怎治理你的公司？嘛是提这套来管理，嘛真有效啦。啊，我有一个这个讲义吼，47种蒙古的征兆，即卖先甲这个提起看卖一下吼。头前一段是在讲的，就是吼，这是主要是这个。春秋战国时代哈，而且韩非子下，爱写真侪条了哈，加47条。啊，你那在管理公司哦，是不是你有犯了这个错哦？啊，若犯了这个错哦，就是你的失败。哈，啊，犯错哦，不是讲你就现死啊，袂。啊，但是你那。较侪犯错误，犯较侪哦，要生存啊困难啊，哦，咱来看头一条，凡人主之国小而家大，权轻而臣重者，可亡也。即句话是韩非子的原文呐，啊，啊下骹迄行是我翻译的，国家弱小，臣子权重于君主，势力大于君主，可能灭亡。啊，咱即摆来用个实例来比较，这个马英九，伊是毋是伊个臣子权重于君主？有即款情形无？有哦，下人真有创。哎、欸，你安尼哦，你去比咧，按去比较，你就知讲，这个犯这错误，这个、也灭亡。啊，这谁讲的？这韩非子讲，2600年前讲的，看有厉害不？哦，咱就按一条一条来看哈、哦。那过来，第二条，减法尽而勿谋虑。荒风内而持交远者，可亡也。这是什么意思？无重视法规，干那在意计谋，不理政事，只找外援，可能灭亡。不重视法规，只在意计谋，就是讲以前设的法律的规定哦。伊无重视，但是重视这计谋，啊，就要做什么计哈？不理政事而只找外援，无插证书，啊，干那要找
外援就是说外靠来帮忙，这有什么呢？行政院找外援，所以咱的治理一个公司的时阵吼，啊，你也是治理一个单位的时阵吼，会拄着些问题，你爱爱考虑。过来，群臣为学，门子好辩，商贾外戚，小民幼障者可亡也。群臣喜好研究学术，哈、哦，以挂号不务正业了。贵族子弟爱好争论是非，这种叫内斗了，哈、哦。商人将财货囤积于外国，就是钱囥在外国的，哈、哦。平民失肉严重，可能灭亡。哦，这意思就是安尼，聊聊看哦。咱就有47条哦，稍等若有时间，咱再过来讲一挂。啊，但是这是头前甲你讲几项啊吼，互你知影讲这本哦，这个47种吼，互你摕倒转去。这互你摕倒转去，就是讲你家己转去厝研究，哦。啊！你个家己公司，你家己个迄、那个，卖讲公司，讲家庭来，吼、哦，是毋是有犯着共款即个错误？吼、哦！啊，即嘛，咱就开始来讲即、這个，我遮准备个材料。你好，拍摄。咱一个国家吼，咱大家吼，拢会负责真重要的任务啦。任务无管啦吼，可能你管几千人、几万人，啊，可能你管两三个，吼，拢有这个机会啦。啊，若管两三个，甲管几万人吼，你若两三个管落会顺利，啊，都人数较侪，都嘛是会较顺利啦。啊，若两三个管袂好势吼。啊，你都渐渐，你都无法度通来管理其他的。啊，我即摆提即个春秋战国的时阵哦，即、這个韩非子啦吼、哦，商鞅啦吼、哦，商鞅变法，商鞅这个人哦，实在是真厉害。伊用个法力，就是咱即摆在讲的法力吼、哦。我个法律吼、哦、来解决即个问题，吼、哦，就是咱即马法理学院吼、哦，咱这是法律学院，就是咱来讲法律，吼、哦，就是配合这法律来讲，吼、哦。咱即马头讲头一个咧吼、哦，心理因素吼。哦啊、我拿黄埔军校做例子、哦、一个人将官跟未将官、哦、心里有很大的那个区别、哦啊、这个区别我们用黄埔军校做例，黄埔军校成立那天，这个孙中山，这个苏联啊，苏联的一个大鼻子了哈，啊，这个蒋介石校长，这是开幕的第一天了哈。你知道黄埔军校像出钱的不？唔知道，苏联提钱出来，所以。苏联提钱出来，副校长就是教务长、哦、周恩来，周恩来、哦、
啊，所以黄埔军校有共军，共产党军队，所以最近哦，黄埔军校的这将官哦，去到中国讲，不管是中国军、国军还是共军，都是中国军。你有听到无？有啊，对不对？啊，不管共军哦，国军都是中国军。啊，为着这个，我都去查这个原因。查原因，知影讲，黄埔军校是苏联哦，苏联看这个中国的内乱，哦，中国安怎的内乱？第一，打倒满清政府是啥人？啊？啥人？孙中山哦。我讲哦，孙中山哦，迄阵伫芝加哥伫看查某了。无啦，我们是孙中山啦，迄袁世凯啦。所以头一任的总统就是袁世凯啦，对不？你无法度否认嘛。啊，袁世凯是安怎？袁世凯掌握到军权，他用军事政变就摕到政权嘞。啊，袁世凯摕到政权了后，嘿，我就要做老大呀嘞。哎，我老大顶头也阁有一个更加大，叫做皇帝嘞，伊都要做皇帝嘞，哦，啊，所以叫做洪宪称帝。但是伊这个人哦，短寿了，夭寿了，哦，夭寿，所以早早就是他做八十几工了，然后死去。啊，死去了后，哎，各地的他的部将哦，就拥兵自重。所以中国分裂成八九个、十几个政权了，啊，中国内乱呢，哈，中国内乱。啊，这个时阵哦，孙中山发表三民主义，他说三民就是共产主义，不听见这句话的人，请举下这手的，有人听到？对，这不是我讲的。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这苏联哦，1917年哦，革命成功。1917，啊，过两年了后，他要推广共产主义。1919年，成立第三国际。下面就是第三国际，就是训练你的人，登基恁的国家。取到政权，安那欠钱，我支持，对苏联支持，都是在这个条件下，中国，伊就看到中国，看到中国安尼乱七八糟的时阵，啊好，我来支持孙中山这派，哦，所以要安怎支持孙中山这派，设立黄埔军校，苏联提钱。提钱出来，提武器，提弹药，哦啊，一切供应，啊，佮有一个苏联的教官来去中国去教一挂黄埔军校的学生，啊叫孙中山讲啊，你去介绍一个吼，来做校长，啊，孙中山都。唔捌军校的人咧吼，甲军都无关联的人，啊，所以但是有一个咧叫做蒋介石咧吼，吼，捌去日本读书，去，阿公阿婆我叫孙中叫蒋介石，所以蒋介石算一跳就跳上了校长的位置，吼，啊，所以即道即个即种多代出。但是你爱知影黄埔军校的厉害。当时吼，我伫写荷兰时代的历史是安怎写？荷兰兵甲英国兵，伊讲吼，
我们两个荷兰兵还是两个英国兵都能打败你中国五十名兵，那么厉害，两名就要打败你五十名，就是我两名的是强你25倍、25倍强、啊、哪有25倍强？因为中国原地踏步几千年，只能够拿刀什么一切一切，让欧洲已经 发明枪了、啊、枪远就给你断下去，这样就解决来了、哦、所以两名对付50名，就是我的武力是你的25倍强。所以我们大家注意一件事，蒋介石在北伐的时候是不是好顺利就打到南京，为这个广东啊，那也顺利，都、就是一提苏联的军队的枪的战术啊，就一下就到南京啊，到南京之后天下这么简单就得得到，所以他的野心就大起来，注意野心大起来，现在你们去掌到权没有野心大起来、啊、野心大起来了，竟把恩人当仇人，这句话吼、哦、竟把恩人当仇人，就是他展开一个工作叫做清党。清党是什么意思？要抬共产党，共产党是你的文人呢，你给他抬。各位要不来上这课以前，可能这些事情、哦、都不知道，也不去想了、哦啊、但是我是看历史的人，我看得出来这是一个大的问题。啊，哪会掌权了后心内有这么大的变化？明太祖朱元璋就是标准的人选。明太祖朱元璋做个乞家，啊，爬个做皇帝，啊，做皇帝了后嘛大杀功臣。啊、汉高祖朱元璋也是一样，他把韩信利用这个他们母的手把韩信除掉，这是功臣、啊、张良走到近的白走、哦、这个就是人类的心理学了、哦、所以我现在跟事情说的头前就说摸将就管了拿到习惯之后心内的变化、啊、你全出去想这些、啊、这些的结论不好啦、哦、蒋介石就沿路被糟蹋了，糟蹋到台湾来，对不、啊、这个明太祖朱元璋他大杀功臣是怎样杀法，他就感觉说哎呀，这些那以前在打天下的人、哦实在歹咧，有一日邀请因大家啉烧酒，餐厅食饭，啊，就去会请咧。啊，请到一半的时阵，伊就走，这个朱元璋就走。啊，这间老阿厝哦，全爆炸，所有的这个官员吼、哦，以前的有功的官员拢死掉掉。哦、啊一个给你送快。这个是人类心理学你爱怎样、哦、有这款的事情发生、哦、在过去、啊、在现在同样、啊、我们快要掌权了、哦、所以先爱说这款事情。这是陆军官校，这是同样的名字了、哦，啊，是黄埔军校，就是讲伊位置在黄埔迄个所在。啊，咱来怎样讲？我们汉民族的国家的国力在消退，的主要原因在倒位？
西方世界伊是安怎做的？西方世界就是咱主要的爱讲啥人？讲这个1517年，就是离即阵差不多500年前。哦，咱即卖是2013嘛，吼、哦，欠两年都500年前。500年前，1517年，这个东西吼、哦，欧洲社会吼、哦，流行一个叫做赎罪券、赎罪券。伊讲人吼、哦、拢有罪，啊，你来买我这个赎罪券，你买吼、哦，我即卖在台湾的钱讲新台币10万块。就是下面你的罪，在天顶的你的罪哦，在你下面10万块。啊，你若买100万，给你下面100万。啊，买愈多愈好，这就是讲我西方的小金纸啦。哦，这小金纸就是安尼哦，唔知要骗啥人。我知影要骗啥人，骗鬼。好、哦。小金纸吼、哦，即摆小较厉害，即摆小辫子诶，小老阿厝拢有。好、哦，1517年，马丁路德认为吼、哦，即、这个赎罪券哦是骗人诶，哪有迄落代志？甲你买10万块，我着下面10万块诶罪；，买你买10万块，我下面10万块诶罪。即教皇哦。爱钱啦，所以伊写教皇95条的罪状，该搭喺伊个教堂的门口。啊，这个就引起了欧洲社会一个大暴动、大震动了吼、哦，震动。这个震动，教皇干咩的？干咩该尊都哦？咩来的爱？咩个台？爱转秘去。日耳曼贵族，就是德国的贵族，哦，给保护下，无用掠去台。啊，自此以后，哇，你这个马教皇95条的罪状的人，都用逍遥法外，哎，啊，我嘛敢讲啊嘞，我讲地球是圆的，你地球圆的，啊，你甲上帝放喺多位？上帝他无位当讲，这个是罪大恶极的吼，啊，以前袂使讲的嘞，吼、哦，所以爱抓啊，但是即番就抓无法的，吼、哦，所以欧洲伫500年前开始思想改革，思想上有革新呐、啊，即、这个思想上的革新的动作，吼、哦。所以因有文艺复兴，有工业革命，哦，因的人哦，拄到问题拢会用去找答案，无同款的答案。即马同款哦，你即马去美国读书哦，我伫美国有上过课，哎、欸，啊，那一项代志，那真侪人发言呐、啊。真侪人啦，真侪人有问题啦。啊，伫台湾哦，有没有问题？无人有，没都没有，对吧？啊，迄边咧问题遐侪，吼、哦。啊，所以这是无共款的民族，无共款的教育，这就是讲汉民族国力衰退，还佫一个真大的原因，甲控制有关的。因为你若要升官发财吼，升官就会发财嘛吼，升官发财都爱安怎去参加科举考试？科举考试吼，2000年拢用一本书，迄本书叫做《四书五经》。啊，你安尼，2000年来，大家教育拢是迄本书的教育，啊，你这个国家会进步？会进步去倒？进步去做奴隶？你就知讲，
我们的思想现在也是受到束缚，别说了，说这时还有联合招生，我说奇怪，美国怎么都没用联合招生呢？怎么台湾要用联合招生？都出同一个题目，标准教科书，所以思想都一样，都这样缩细缩细细缩条条缩到做路呢。你的感受相关，我按你说，是不是？是不是？自己也犯同样一个错误，就原地踏步两千年没进步。好，这是西方跟东方的区别，还有一个区别。孔子的教育叫做“君君臣臣，父父子子”。父父子子，那你怎讲？你对老爸的尊敬，好、哦，有如臣对君的尊敬，噶孝顺，孝顺必在忠，好、哦。但是西方无得讲这挂，西方得讲，任何一个要做国王的，爱超过二十岁成年男子，才会使做国王。所以当罗马帝国一个帝国有两千年的历史，中国对一个朝代有两千年，中国短短三千多年的历史、哦、有二十五朝代了、哦、所以每一个朝代百多年就好些了、哦、那西方世界那一个朝代就当罗马帝国就两千年，这值得人探讨。中国把好蒙古侵略掉，蒙古人哦，伊的思想跟咱的思想，跟汉民族的思想无同款。蒙古人哦，甲这个人种分作几啊种，哦，什么色目啦，哦，色目就是讲哦。目睭的色无同款啦，不是讲头髪的色无同款啦。色目人啦，伊有拍去澳洲金头髪嘛，是伊的迄、那个伊的迄个手下的哦人。伊得甲人哦分做十等，哦，这个十等你爱注意看。一官，头一个是官，官上大。二吏，哦。官嘛是这些嘛是官员呐，三征四道哦，很凶，袂歹哦，哦，五公六农七医八娼，第八个是妓娼啦，妓女啦吼、哦，九乳哇，凭妓娼不如的就是读书人啦吼、哦，十丐，那个读书人囥的地高点。啊、所以吼、哦，你即马电脑讲，一个讲臭老酒，臭老酒就是讲啊，你这读书人又是臭老酒，你这就上低级别的人啊。好、哦，这是在中国有在讲臭老酒，在台湾你讲听到臭老酒，感觉较少。嗯，伊蒙古人哦，无甲这个。传统的思想哦，哦，甲这个汉民族传统的思想无同款，因为汉民族去哦控制北西的，哦，蒙古人也有一个特色，蒙古人人口少，要征服全世界，伊不建立一个世界上大的帝国。啊！因敢有遐侪人通去死？哦，伊还阁一个特色，就是讲兄终弟及。什么叫做兄终弟及呢？大兄死去，小弟顶他的位置。这个兄终弟及，咱可能拢捌读过啦吼、哦。就是讲皇帝即位吼、哦，哥哥死掉了，啊弟弟就来做皇帝。但是蒙古人的概述，
扩大，哥哥死掉了，去打仗死掉了，弟弟就把哥哥的老婆接过来，哦，啊，要负责让哥哥还继续生孩子，所以哥哥的老婆生的孩子是属于哥哥的，啊，伊都变成两个老婆，哦，啊，今晚老二出生，啊，老三就接替三个，这是因为一个社会制度。在早期的时阵哦，圣经来对路德传哦，东西的社会嘛是安尼。这个咱台湾哦，过去有213年的时间受到满洲人的统治，但是满洲人无来台湾。无来台湾哦，但是伊要安怎统治台湾？啊，满洲人奈无来台湾？这我定了得讲，就是满洲人哦，入1644年入山海关的时阵哦，当时的满洲人的人口600000，啊，当时汉民族的人口6000万，多 1%。满洲人连查某算在内。连囡仔算下来，占汉民族的1%啊！尔啊，干哈王国1%的人要管100倍以上的人，要安怎管？咱得有技巧，够当管213年，吼、哦！而且这讲台湾历史的时阵会讲着，吼、哦！爱在咪台湾都制造你分裂，头一项叫做分类戒斗。什么叫分类制度？就是把你台湾人哦分类，分做葫芦人甲客家人，葫芦人佫把你分做泉州人甲漳州人，啊，落去相台，互相台，哦，啊，佫有你即群个甲迄群个无共群，落去台，姓林个甲姓王个族姓斗，哦，啊，过来。还有一个叫做客客斗，客家人甲客家人嘛不爱和你安心在那厝的，恁来落去小台，吼、哦，哎，拢总有6种，啊，第6种就是讲职业团体互斗，吼、哦，当时有一挂人做孤立，吼、哦，啊，搬运，啊，都甲另外一派落去斗争，啊，落去小台。这就是分类制度。啊，3年任期，因为满洲人统治台湾哦，213年的中间要安怎统治台湾？哦，就是本来占着台湾了，若这西隆来占着台湾，他们就想讲。台湾迄阵有土地吼、哦，有18000家已经开发的农田啦，18000家，西隆甲7500家地甲加落地啊，啊分2000家，或者将军1000家，或者将军还分不完，完都拢做一个地主啊嘛吼、哦，那会知影讲康熙皇帝讲一句话。讲台湾乃弹丸之地，得之无所加，去之无所损。台湾配太大，弹丸之地，得到也无给我什么，拍无去，嘛无啊，无要紧。就是一个身价100亿元的富豪，看土家有10块，咁多爱扣，你扣起来嘛无增加我的财富嘞。而无扣嘛，无同款呢，所以伊不爱伫台湾。不爱伫台湾哦，西隆想讲，你不爱伫会使咧？啊，可能我7500家的土地，那会使无收租，所以个建议，伊就讲哦，派来台湾的官员，3年1任，干那会使做3年官，所以讲咱
流行一句话叫做三年官两年满。做三年的官哦，两年落地下堆到满满满，三年官两年满啊。啊，该建议者，啊，皇帝想到，这安尼好啦，好你占台湾啦，哦，因为安尼占台湾的时候哦，三年官你无法度当咩台湾哦施军。吼、哦，啊，都甲你调倒转去。吼、哦，啊，佫一项就是禁止家属，即、這个官员的家属、平安的家属啊，带来台湾。你家属囥在中国做人质，哦，不准西卷，啊，不准西卷，引起咱台湾人，即卖咱的血统来对。依据马街边林玛丽讲，咱有85%是平埔族。啊，你知影你什么族无？我讲一个吼，一句话讲，天顶有天公，地下什么公？吼、哦，大家拢知母国，啊，奈母国公。有些人知道答案吗？哈，对，母系社会，这汉人是父系社会，但是在母系社会哦，母系社会就是说你这个地下母古公，就是说如果家里有结婚啦、喜宴啦、大位母古公，对啊，就是，这你逃不掉，你就跟咱的先祖民吼混在一起啊啦，毫无疑问。啊，还有一点吼，母系社会，查某甲达波结婚啊，生出囡仔，继承母系的这个基因较侪，唔是讲一半一半。我以前想讲一半一半，但是唔对，查某的占较大而已。所以吼、哦，咱台湾人哦，脱离了这个汉民族哦，主要汉民族，啊，佮咱的是哦，是陈姓林，哦啊，所以咱就流行一句话：落岗死一半。下头小鬼争，洛港哦，信息的有一半啦，不是四个死一半，信息的啦，不是四个啦吼，洛港死一半啦吼，啊下头哦，即马中到迄落爱国什么将军哦。嘛，十几亿哦，都要爆去哦，迄个舌头哦，小鬼争，姓肖的鬼争啦，哈、哦。啊，那会这个情形？那有可能？这都是哦，皮薄粥哦，哎，你要姓啥？啊，你姓啥？我姓肖的，啊，我嘛要姓肖。啊！你姓陈，我嘛要姓陈啊！所以规庄拢姓陈，规庄拢姓萧。啊！即摆咱阁做一个家族破坏哩。哦，家族破坏就是甲中国地名给灌上去，啊！就人戆戆空空，啊！就互人死戆。这是万林种下的分化之一啦，每年还种下另外一个，另外一个就是扣骨。人死去啊，都抬头啊，都好些好些啊，你都可以给插一遍，给扣起来，给骨头给扣起来，唔对，吼、哦。但是伊讲的道理是讲，安尼才有孝顺，吼、哦。其实你稍等你去扣骨的时候，拍破两支啊骨头是正常的代志的吼。啊！你怎啊？你都搁摕去包围台，啊！大概骨头该分离，啊！这因老爸若知影哦，
因囝安尼甲伊做吼，那头壳甲牵落去，拍会死。所以，这就是咱有一寡制度吼，甲人无共款。拜托，各位王姐，啊来，这个沙罗公太平天国，太平天国哦，基本上是一个基督教，啊，但是佫无信基督教。这个洪秀全讲，耶稣是我的阿兄，我是天地，他是天兄。啊，西方人来看伊讲，啊，这个袂使佮支持的，吼、哦。你若基督教，可能西方人会佮支持哦，所以穿啊吼，优秀的武器哦，袂好完整。自称天地的哈、哦，掌管了后，心理佫起变化，吼、哦，啊都。掌管了后，这个人的心理要注意，产生变化，真大的变化，全无个无个个啊，挽救去捡啦。哦，接着洪秀全哈、哦，诸王皆荒于酒色，不思进取。到个南京了后吼，伊就变做安尼吼，伊是为广西起来，吼，啊，佮争权内讧，吼，所以太平天国全亡去了吼，这就是掌管了后，唔知影要安怎佮进一步，吼，这嘛是咱作为家己的借鉴。啊，即嘛讲2000多年前、3000年前，伫中国吼、哦，法家伫春秋战国的时阵哦，拢想过军权为核心的政治思想，哦，啊，即、这个时阵。可以称为霸道。法界认为人性恶才生法度，生而有奢望，才有声色犬马，以致盗贼，必以律法而后政，以法治来防范，疏导人性向上。这法家有一个认为说人性本恶，跟儒家思想不一样。儒家思想是认为人性本善，啊，到底本善较对还是本恶较对？哦，这你自己判断。哦，但是法家认为人性本恶，因为恶，咱来制定法律，哦，生而有奢望，到有期望，才有声色犬马。以强调用个法治制度来约束臣下，远胜过一时的人治。就是讲用个法律来规范
行过一时的人治，用个人吼、哦、来砥砺吼，咱来先律法律来处理。啊，即马大家讲，法院国民党诶，啊，即案即害啊，即种不是法治的国家，不是法治的国家，你都问题都真多啊，吼、哦，即爱家己爱注意，咱爱依照法，吼、哦、咱。咱家是这法律，这法律，好、哦，咱就讲法律，好、哦。法家强调，君主应该用法术士三个东西来配合。达成富国强兵富国，成为战国君主霸业为中心要则，这就是帝王之法了。法家认为，国家社会组织应该不断发展变化的，随着时代的进步，政治制度与组织结构也要跟着发生变化调整，在当时法家将这个过程称为变法。这社会拢在变动，你爱根据伊的变动啊来变动咱，你袂使讲以不变应万变，吼、哦，应该以后变动啊，咱爱安怎对策来变动。比如说过度遵守旧规，你过度哦，不是说遵守旧规都不好，过度遵守 旧的习惯、哦、不是因时制的变化变法重要性，只会让组织逐渐逐步走向超苍老毁亡。你如果没变，你就会被灭亡、哦、秦孝公的时候，商鞅行耕战策略、哦、这个流派盛行于春秋战国时代、哦、为秦国与秦朝最为采用，所以商鞅变法很、哦、重要，让秦国本来是在西方的一个弱小的国家强起来，好、哦，强起来，搁到统一六国。哦、这个商鞅的这张图片哦，这当然是以后的人画啊，哈、哦。商鞅是什么款人呢？哦、商鞅姓公孙呐、啊，哈、哦，名鞅。秦国时封于商邑，以主瓜做的商邑，为伊的商界的所在，啊，嘛叫做商君，啊，伊少年的时好行名之学，伊年少的时哦，都爱读这个法律的书了哈，研究以法治国。啊，迄个时阵哦，伊在魏国，魏国的宰相诶，家臣公叔痤诶，家臣，啊，公叔痤破病，是宰相破病，啊，魏王来个看，啊，伊就讲，公叔痤就甲魏王建议，你要把商鞅重用商鞅，啊，魏王哦，哼者哈者，无咧该知道。啊，讲啊好啦，啊你若无要用商鞅，啊不就甲商鞅杀死啊！哎呦，好啦，啊就走啊！啊，这魏国宰相吼、哦，公叔痤吼、哦，了转都甲商鞅讲哦，我们魏王哦建议采用你来做宰相，
啊，那无用你做宰相，都甲你抬死。啊，你家己看看着办。伊讲哦，那我看什么看着办？伊若无听你的话啊，绝对袂抬我啦。啊，都有影咧。伊家个魏王看出出，你无相信你的那个丞相的话，加重用，阿嘛袂为着安尼就加抬死咧。所以这个魏鞅有较厉害，上鞅哈，上鞅，所以伊要就去秦国，啊去秦国见秦孝公，第一遍就甲秦公地，啊秦孝公听啊困困去，第二遍讲王道。嘛，秦孝公无下意。第三遍讲霸道，哦，秦孝公怀疑一下，好、哦，刷了吼、哦。第四遍讲话吼，讲几啊讲，两个人讲话，讲几啊讲，哦，情同意合了，哦，啊，这就是商鞅受到重视，因为伊的知识有够，知识有够的人。来任命他做一寡重要代志。秦孝公哦，不欲帝王之道，而信霸道。伊不爱行帝王之道，要行霸道。这个商鞅的法家的思想哦，符合。主张用暴力来解决问题，暴力解决问题，所以秦孝公、商鞅思想一致，好、哦，彻底推行变法运动，好、哦，还、啊、推行了两次，彻底废除旧有的制度，实行新制度，使秦国很快强盛起来，成为战国时第一等的强国。但商鞅本人却遭到白手炮的诬陷，被处以车裂极刑，为社会变革献出自己的生命。接着讲下，商鞅哦，在秦国哦十几年，把秦国为弱小的国家并作强国。啊，强国啊，但是秦孝公死去，啊，秦孝公的囝。继位，啊，即马大海啊，大家拢开始咧甲新国王咧讲，即秦这个商鞅无好，吼、哦，啊，讲无好，讲真侪遍讲无好，啊，都准备要掠商鞅咧，啊，商鞅就走去一间旅馆，要暗时爱去旅馆睏。啊！旅馆讲啊，身份证摕来。伊讲伊无身份证，伊讲安尼袂使，安尼袂使，你来遮住。吼、哦，因为商鞅有规定，你若收留这个犯罪的人哦，你等于犯罪，所以唔敢收留伊。哦，这叫做做法自毙，一做的法律害死家己。哦，买手去用做策略。下面叫车裂呢，好、哦，就是五只马、五只牛，哈、哦、啊，五个方向给你踢开，好、哦，这就一张图了哈、哦。车裂犯人未央，我被分析了哈、哦。啊，这个车裂有两种。一种是活人，一种是死人，人已经死去了，大概该你凌迟了吼。啊，一种是活人吼，啊，那照这张图看起来是活人该分裂了吼，撕裂。所以讲变法处，吼、哦，坏处都是到尾处，也就家己做法自毙。但是当时吼。一个
法家的出名人叫做韩非子。也韩非子的突变哈、哦，法家重视法律，反对儒家的理。反对哦，贵族垄断经济和政治利益的世袭特权，要求土地私有按劳与才干授予官职，维护贵族特权的理是理智是落后的不公平的，这样都一个条代你俩该按你讲哦，都适用了，哦。法律的作用，第一个就是定分指征，哦，伊讲哦，有一只兔啊哦，在路下底走，啊，唔着什么意思？这只兔啊无主人，啊，大家拢去给抓，要去给抓，百人组织了。但是菜市仔内底吼，有一个人在卖兔啊，几百只兔啊，你就无要起来抓咧，因为遐有所有权，啊，伫路伫走，遐无所有权，或者大家拢会使起来抓，吼、哦，这就是法律的作用，定分指征。吼、哦，啊，你不使讲哦，我诶、欸，啊，就是我菜市仔内底兔都抓一只出来，诶、欸，安唔对，吼、哦。啊，你都违法了哈，还受到制裁。法律的第二个作用，对新工具报。哦，这个咱秘书长常常在讲，我个变形了哈，我感觉变形也是一个真好的一个制度。那用往变形来处理吼，真侪代志拢解决伫无形之中了吼。法家认为，人都有好利恶害，爱利益啊，不爱利派的吼，诶，迄个本性了吼。伊讲吼，生理人吼。赶几千里路也袂感觉路远啦，因为头前有伊的利益。掠鱼的人唔惊危险，吼、哦，几百里路也不在意，去求打鱼的利益。有这种思想，所以商鞅的得到的结论就是：人生有好恶，故民可治也。伊讲吼，人吼因为有好恶爱的甲不爱的，所以这人有法度治理。法家反对吼保守的复古思想，哦，所以提出不法古不循今。法家就讲。你不要跟他学习法，哦，不法古，阿嘛无讲今仔日做就完全对，今仔就做唔对，你要改。哦，一个守旧的儒家讽刺为守株待兔的愚蠢之人。什么叫守株待兔？有一个做产人，啊，就伫当地做产，安尼一只兔仔走来走来走来，啊，走到一点树仔甲弄落去，啊，全倒一边啊，啊，这做产人全捡到一只兔仔，吼，哦，啊去卖，诶，安尼，诶，安尼，这都凭做产甲进来嘞，吼，哦，啊，就刷落全，踮咧遐树仔甲搭起，踮咧遐歇困，等吼兔仔过来弄，啊，你看兔仔会来弄未？未来啊啦，吼，哦，这个守株待兔，
儒家就是法术士结合，哦，无关商鞅圣道生不害，因拢得重视重术，各有特点。喂喂，嗯，好，谢谢。法是指健全法治，士是指君主的权势，要独掌军政大权；术是指驾驭群臣，哦，就是法术士。你要管这个你的国家，你爱利用这三项，哦，这也是一个法家的人物，哦，叫做申不害。哦，他是公元前385到337，385就是离这阵两国家的2400年前啊，哦，现在，哦，法家的思想我们就是民主的 社会、哦哦，有根本的区别。最大的区别就是法家主张君主集权，过去就是法家主张君主集权，绝对集权，哦，这要注意。法家其他的思想我们有选择的去加以借鉴利用，哦，法家也去尊重君主，哦，以君主为本位，哦，啊，咱现在是民主社会，哦，所以这点有不一样，哦，啊，现在说到法家另外一位大佬级的人物就是韩非子。韩非子，哦，是战国末期韩国人，哦，啊，喜刑名法术之学，就是爱法家了，哦，后世人称他为韩非子。有人说他是口吃，口吃就是大鸡啊，哦，韩非子大鸡的，哦，啊，一个李斯都是荀子的弟子。当时韩国很弱，常受邻国的欺凌了，哦，他很多遍跟韩王提出富强策略，但是韩王，哦，没采纳之后，他写一本《孤愤》《五谷》等书，啊，一系列文章，啊，后来这些作品收集来出一本《韩非子之》，啊，这本书去给秦始皇看到，秦王嬴政看到真欣赏，所以在西元234年的时候，伊是来打秦国，来打韩国。啊，韩国就讲，啊，你哪来打我？那无什么结怨哪里哦？伊讲，你迄个韩非子好啊？我讲，迄唔够简单，啊，你都不要退兵啊，休息，啊，就叫韩非子当特使去秦国。啊，所以秦王就退兵，啊，所以啊，这234年西元前234年来到秦国，韩非子就来到秦国。但是第一来对的时候，哦，有一项代志，哦，一劝秦王先伐赵，反伐韩，因为韩国是也武国的，哦，卖去怕韩国。先去打赵国了，啊，
秦始皇还有一个法家的人叫做李斯，李斯这里大家很出名、哦、嫉妒韩非子的才能、哦、啊，进谗言陷害，所以韩非子被就服毒自杀、哦、这法家的下场也并不是很好。韩非子的理论不其修古，不法常可，肆意者肆意，肆意者被变。要根据今天的实际情形来制定政策、哦、这是他的一个理论，他主张的理论、哦、韩非子、哦，继承了总结战国时代法家的思想，提出了君主专制、中央集权的理论，以主张事在四方，要在中央，圣人执要，四方来效、哦、圣人执要就是说国君、啊、你要执重点、哦啊、西方的人就 来追随你了、哦，国家的大权、哦、要集中在君主圣人一人之下、哦、君主必须有权有势才能治理天下，接着是 君主说了、哦、成万乘之主，千乘之君，所以治天下争诸侯者，其以其威势也。千乘之主就是说我有一万乘之主，我有一万只兵马、哦、还是几千的兵、哦、所以治天下而争诸侯者，就是他的势，他这个威势。所以法家都爱清除世袭的奴隶主的贵族，善其党，夺其府。这就是为什么商鞅买手哦向台西的理由，就是他去得罪了、哦、当权的人、哦、善其党，夺其府。啊，他这韩非子讲要选择一批经过实践体炼的封建官吏来取代他们。哦，一共宰相必起于州郡，宰相被位都来，都位于州郡哦，都、就是你那个州哪一个州哦，有什么人才啊？你州郡哦，起来，猛将必发于卒伍。兵将就是为做兵的来对竞出来，他说、哦、任何人不能例外，他做到法不阿贵。法律哦，不使讲见到什么都一动的转转，那无办啦，哦，不使呢，哦，刑不必大臣。哦，刑法下人唔丢到，哎，去啊抓下人去，不是讲我是林义士哦，无代志。赏善不宜匹夫啦，哦，你奖励的时候喏，你虽然无做着大官，我嘛爱甲你奖励。伊认为只有实行。严刑重罚，人民才会顺从，社会才会安定，封建治理才能巩固。韩非子的理论和这些主张、哦、反映了新兴封建地主的阶级的利益要求，结束诸侯割据，建立统一的中央集权的封建国家，提供了理论基础。
秦始皇统一中国之后，采取许多的政治措施，就是韩非子的理论的应用跟发展。所以秦国能灭六国吼，这真无简单。这个欧洲社会吼，在三千年前嘛是分做几啊十国的，但是都无出现这个法家这种理论的人才，所以欧洲社会都是浑浑噩噩安尼过二十世纪，过两千多年，吼、哦。啊，这因为这中国出现了法家，啊，法家有这款的思想，有真进步的思想，所以伊有法度通统一六国。啊，这讲守株待兔啊，他都要讲过啊。讳疾忌医，人破病啊，不要去医生看，到尾就死亡。哦，这是讲一个国君哦，明明家己破病，啊，就叫一个医生来。啊，医生来讲，啊，就不该讲无代志。哦，啊，打三遍，啊，尾就家己翘去。哦，滥竽充数，滥竽充数就是讲哦，有一个国王哦，爱听人分。分地啊，哦，啊，就叫一群人，啊，就伫分，啊，分来真好听，真爱听。但是尾就这国王死去，换因囝，因囝嘛爱听这分地啊。但是一个一个分，啊，就有一个哦滥竽，就是讲不想分的哦，嘛在咱们遐在领钱的啦，哦，都有这款的代志，滥竽充数。老马仕途哦，老马仕途是一个故事啦。有一回，一个军队哦去修建，去修建的时候哦，啊去沙漠地带，啊建煞了，啊才找无路通出来，四几日工找无路啦，啊找无路要就要安怎处理？叫一挂老马，就是讲马哦。年纪较大的是买吼，啊，滚来食，啊，恁可以行头前，啊，大家都缀伊后壁行，啊，老马仕途啊，都该带出来，吼、哦，这就仕途老马。哎、欸，你爱尊重，你莫讲是伊是到遐，啊，你都无该尊重，伊也佫有凭你翘的所在，吼、哦，仕途老马，吼、哦，毋是讲伊做这畜生的人很笨。这些嘞，这个是寓言故事啊，含有哲理了哈、哦。啊，这就是滥竽充数的，大家拢在笨哦，啊，这个又不想笨，那个不得笨。啊、哦，在春秋末期的时候、哦。封建制度破坏，诸国兼并激烈，贵族统治崩溃，兴起的是君主集权。在社会经济方面，贵族阶级没落，平民阶级兴崛起，再加上工商业发达，平民变得富裕。由于政治社会经济的转变，一向用来维持国家秩序的礼已经行不通了，法家就在这个时候萌芽发展。自战国中期以后，法家思想成熟，啊，法家嘛实行在战国中期以后，特别在齐啊三晋是韩赵魏三家分晋嘛，哈，啊秦最为流行。法家人物的代表哦，也过一个管仲，哦，管仲是奠定齐国法治思想的开山祖。他的政治思想的重心在经济方面，他有细分记忆的是论理财了，任何一方面，
经济为观点啦、啊、着眼点，资产这两嘛是重要哦。春秋时候，郑国受晋楚夹攻，内有巨势作乱，置子产出，改革郑国内政，听从舆论，择贤从政，破除迷信，著行书重刑，含有浓厚的法家气息，主张严刑为治。这著有行书啊，他特重刑法，人爱改法，所以比如就讲啊，鞭刑哦，这些嘛是很重的刑。这些东西我也多了哈、哦，还有一个礼仪哈，身不害哦，啊，人他都有讲过商鞅哦，商鞅有讲代志讲信赏必罚为治道哦，你爱讲也爱实行哦。信赏必罚，啊，慎道，韩非，啊，对，韩非子了哈，哦，韩非子收儒家荀子的性恶论，性恶论，你讲人性本恶了，哦，道家老子的无为论。构想的也法术之学著作韩非子、哦、韩非子认为人的行为多从私己利己为出发点，所以人性是恶的。这样、哦、这你在学校读书、哦、绝对没跟你说人性是恶、啊、人性是恶啊，敢若讲人性本善，啊，本善了，一个国家治理啊乱七八糟，啊，因为人性恶，所以爱大家设立法律，啊，就把法律国民弄得开的，啊，嘛不好。李斯做过秦国的丞相了哈，他是。法家理论的全面实践推行者，这个李斯的图片啊，这大概是以后的人不知道用画彩色画了哈，这是意象图了哈。啊，可能以前的装扮大概是这样的哈、哦。法家法术士三个学派，哦，他本来是秦始皇哦，就是用法家的思想统一了全中国。这点大家要注意。秦始皇利用法家统一了全中国、哦、啊，欧洲世界没有法家，所以他们没统一，没这个国家特别强，没办法、哦、啊，在中国这个所在，因为有法家的出现，才有办法来统一 全中国。但是秦朝的灭亡，秦到三世了呢，到秦三世灭亡，啊，耍了这中国的社会变安怎？汉高祖起来，刘邦起来，啊，刘邦传位传到，汉武帝，啊，汉武帝哦，都问群臣。
我爱用个什么制度，才让我做，我现在在做皇帝，让我这个皇帝的位传给我子，又传给我孙，又传给我子子孙，传到几万代，有这款的理论吗？那当时有一个学者跟他说，有啊，这理论就是儒家啦，儒家就是这款的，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孝敬你的父母，有如孝敬你的君王一样。这就是儒家的思想。啊，你做君王的，基本上人认为都爱三十岁左右吼，以上的人才有法度治理国家嘛。哦，爱有三十岁，啊，冇五十岁。啊，也有三个，啊，你对三个人敬重，啊，你在敬重什么？你没有敬重嘛，你在敬重他们阿姐跟他们阿姑了，哦，这是失去原意，哦，啊，但是儒家就是靠这个东西，就是说你有法度让我这个国家，哦，让我这个位，让我子，让我孙，让我子孙直直传落去，这儒家受到这欣赏的下呢，所以台湾哦，孔子庙特别多。啊，你知影？日本人1895年来个台湾的时候，哦，在台北一路中甲番禺遐哦，有一间孔庙，搭起十几年。啊，这个孔庙的时候哦，这头一日的华山之际哦，都该拆，这个东西不好，孔子就好嘛，不好，拆。啊，买就在台湾哦，拄到台湾人该抗争，台湾人跟中国人个无共款，啊该剪，啊到啊，这个后藤新平来，伊感觉奇怪。那台湾人的个性，那跟中国人遐尼无共款，吼，啊去查原因，哦，原来就是孔子啊，伊无尊重孔子啊，啊你若把孔子的牌放喺头前，啊大家拢乖乖乖跟他顺的，吼，哦，这中国人拄到满洲人，甲啊满洲人甲孔子提出来，哇，都头壳都头上都去用剃。就做人的奴隶，啊，伊就讲爱用控制出来，哦，啊，但是当时拄啊迄落嘛拄啊在拆呢，遐，迄个孔庙在拆，所以用过其他的方式，吼，哦，就是讲你若有80岁，互你一个乖啊，啊，这個，乖啊吼，哦，有特别的记号，啊，互你伸张有一个字，有一个墨字吼，吼，哦。顶顶的物件，甲你奖励，啊，鼓励即个诗写，作诗吼，咱伫台湾伫日本时代做汉诗吼，有300多个诗写，吼，哦，偏中国较侪，吼，哦，啊，其中连前因阿公吼，连横都参加一个叫做立社。立是一个木字旁，一个快乐的乐啊，读作立，立社。啊，咱迄阵咱有一个台湾民族英雄，叫做蒋渭水。蒋渭水吼，看这个日本人在卖鸦片，吼，哦，卖鸦片，啊卖鸦片，愈卖阁愈多，阁。本来哦，鸦片制度就是这个后藤新平写的。后藤新平讲，台湾哦，叫你派管理，啊，我即马阁甲你禁止鸦片，啊，阁甲你白小卡阁甲你偷起来，嘿，啊，我后边一个辫子甲你剪掉，啊，你规个台湾就造反，啊，你莫一步一步来，鸦片的一步一步来是讲，我互你一招，互你。可以正式公开鸦片，
啊，吃鸦片，但是发两万张的执照，啊，死一个就欠，就欠一张啊嘛。啊，到到有一日，就台湾都拢无人吃鸦片嘛。但是这是后藤新平的理论。但是你知影卖鸦片有当趁钱啊，趁真侪钱诶，所以就鼓励人吃鸦片。鼓励吃鸦片无要紧，啊，这日本的迄个建材嘛是诶。啊，都有油水通抽咧，啊，蛮好咧，吼、哦，所以准备加发三万张，诶，这个鸦片的执照。啊，蒋渭水认为这无好，就去写一张电报文，叫因囝，伊迄个囝十七岁，当时即卖也阁活着，叫做蒋松辉，摕去拍电报。啊，电报是。因为哦，拜英语的人，伫电信局拜英语的人哦，差不多七点以前就走啊。哎呦，七点外，要晚八点才摕这电报去拍。啊，拍的时阵，啊都会晓啊，这 A B C D 看有啊，但是内底什么意思都无管啊，都给拍拍出去。啊，其实这内容就是讲哦，日本政府公开发行鸦片，啊个。要发三万张，吼、哦，诶，这执照，这违反着国际上的迄个要求。哦，日本就要澳洲这个，迄阵毋是叫做联合国啦，吼、哦，叫做专门派人来台湾调查。啊，派人来台湾调查的时阵，日本就叫连前的阿公。联恒出面，联恒就写一张批的报纸刊出来。伊讲台湾人有今仔日的经济奇迹，除了咱勤俭打拼以外，嘛是受到福寿果的指数。福寿果就是鸦片啦。爱这个文章发表了，这个吝啬吼，就讲啊，这个人啊就笨手，来踢出去。该开除会籍，哎、啊，连前阿公转，他们台湾袂当客气，摕到赏金300块，300块真侪钱哦，卖书30万啊，哦，啊就走去中国，啊他们中国，所以连前哦，薪水讲含着金汤匙哦，我讲无影啦，迄绝对毋是含着金汤匙，哦，这都、就是。这个过程啦，吼、哦，你知啊？商鞅变法，吼、哦，政治方面，伊规定啊真详细，吼、哦。定二十级。二十个迄个阶层吼，啊，你互你聊聊先吼。啊，规定啊真详细啦吼，这内容都无太大了吼。实行限制，废除分封制，吼。制定连坐法，连坐法就是啥意思呢？有一个人犯罪。爱的，伊迄个小团体吼，大家拢爱处罚吼，一连做法。为了保护私有的耕牛和马，对于窃盗牛马者判处死刑。哦，偷摕牛甲马哦，死刑。哦，你知影到明朝吼？那去有清这样的水国家哦，去灭去哦，甲马有关系，因为马是一种武器，啊，禁止人民养马，在明朝的时阵，哦，啊，塞外的人，大家拢嘛骑马，啊，咱看以前看西部美国的西部电影，大家拢嘛骑马，啊，你台湾人当时看到马，咱拢红。
封锁掉的。啊，其实买是一种武器，哦，啊，所以这个你减一下，那个减一下，哦，啊，但是当时哦，你若头地牛甲买哦，死刑。跟这方面哦，废除井田制度。以前讲井田制度哦，未输真好一个制度。啊，但是实际上去看这井田制度哦，背靠背的人哦，分高地分背土地啊，中央迄个所在井中间那个口哦，大家来共同工作啊，共同工作和这个政府抽去，但是应用中央迄个就是上歹，无人要去照顾。啊，你家己的田哦，过较好些啊，所以井田制度不好，啊、哦，这个废除井田，重农抑商政策，啊、哦，啊，这统一度量衡，这统一度量衡真重要。秦始皇有统一度量衡，甲中国的迄个度量衡的制度建立起来。啊，这个，但是秦朝这两千年前建立，到个清朝的时候，到荷兰人一六二四年来台湾了，荷兰人哦，甲欧洲的迄、那个，度量衡制度炸来台湾，所以咱台湾用的是台钞。大军，哦，甲中国无共款。啊，大钞大军是其实是为荷兰制度、澳洲制度来的，哦。啊，一军，毋是十六两，啊，一军十六两有啥物好处？一军十六两哦，以前对这十六个数字哦，无啥了解。现在电脑时代哦，十六乘十六，256色。现在十六的制度在电脑各个采用哦。啊，台钞规定哦，所有的钞拢爱经过这个荷兰政府的确认，所以台钞拢变长。啊，你若去中国做生意哦。哦，银刀都两把尺，一把尺给你买，迄个手较长，啊，卖你的迄个手较短，哦，啊，所以哦，大家拢爱用哦，为台湾来的手，所以用台手的人叫做台湾人。社会方面。推行小家庭制度，啊，一户内底有两个囝，到个立户年龄，就是讲成年哦，无分居，就是讲无去娶某安尼，另外都大一岁哦，加倍征收户口税，啊，禁止父子兄弟同室居住。这当时因的思想已经够阿食的吼，啊，即马讲廖伯阿的下场，即、这个咱台湾有三个清朝的时阵，三个台湾民族英雄，第一阿武王。啊，第二林松文，第三戴条春，哈、哦，阿武王是朱一贵，哈、哦，啊，林松文是1787年，哦，1786年开始啦，开始建啦，哈、哦，1786年，甲1776年，因为1776年是美国独立战争开始，1776年美国独立，哦。美国独立于1776年，
过十年了后，咱台湾发生独立战争，但是美国独立战争伊的对手啥人？英国，世界上强的国家，安奈呀？美国哪有法度让独立？重点原因在倒？除了伊家己有咧拍拼以外，伊受到法国的帮忙。法国哦，甲英国呛声，你若哦要阁派援军哦去美国哦，要美洲哦，我都甲你写。啊，所以英国全无都派军队来。啊，伫台湾当时无即个国际现象哦，国际形势哦，所以台湾人家己拼，家己拼拼无成哦，你无。外力的介入无成，啊！林松文抗清的时阵哦，清朝哦三遍派兵，一次派兵来打输，清朝输；二次派兵清朝输；第三次哦，经全中国常用的军哦来打台湾，其中有一支军队。真特殊，叫做四川屯垦。四川的屯垦，这四川是跟西藏连接在一起，其实那是西藏人。啊，为着这支军队哦，特别回答乾隆皇帝哦，回答十只牛哦，回答十只牛，啊，这六十只牛哦，可以做。沿路的食品啦吼，要为四川行到台湾来吼，可以食这牛啊，因不养食鱼，吼藏炮不养食鱼啦吼，啊到台湾，要就林松文拍输走去山顶，哎、欸，山顶因为气较悬吼，迄、那个人体吼、喔、有的人无适合嘛，但是西藏人吼、喔，哎、欸。到个四千公尺，就说伊本来的高度嘛，吼、哦，专家林松文抓去，所以即咱即个民族英雄林松文吼、哦，都战败在遮。啊，但是吼、哦，中央吼、哦，有即个用过义民即个旗号向满清靠拢，吼、哦，就是有人西归挖大饼，啊。向满清靠拢，哦，这款的人哦，也有啦吼。伊即讲越民，越民就是大概是指客家人啦吼。哦，尤其这个代志发生的在清朝的时候哦，因为林松文这支军队哦，就对清的作战，啊，大家想讲哦，满洲国派兵来啊，哦，国派兵来啊，哎，满洲国一定赢，啊，所以有的人专哦，做了别啊专挖去满清，啊来打这个庄稼田的部队，庄稼田就是对林松文这派。啊，这派的人哦输，全这派的人全挖倒头起来，哦，毛公克制六庄基地，全挖倒头来去打这个叛变，无徛在台湾人的立场的来，这客家庄，啊，安尼就抬落去了哦，这个客家人都该向满清求援，啊，你讲我给他帮助，这嘛这个。林松文的军队来台湾啦，吼！满清军队哦，不爱去，不爱去来救，吼、哦！啊，不爱来救，所以义军十负其九，哦，这是在1787年10月2日。
啊，所以迄个时阵有一首李白的诗啊，吼，在咧形容哦，这挂廖伯爱的下场吼，就讲美人垂珠帘，身作蹴蛾眉，但见泪痕湿，不知心恨谁。什么意思？美人在珠帘的后边吼，啊，目头夹夹，但是看到伊流目屎。啊，唔知得气啥人，伊就是讲吼，这个客家六庄的人吼，伊去挖万青，啊万青都不爱插伊，啊他去用台，啊不晓得心要恨谁，是恨满清人，还是恨自己，还是恨台野人，不知心恨谁，吼、哦，这李白的诗。但是这个代志吼。起码我觉得新客家人理论，先讲客家人按照来，有人知无？客家人哦，是伫宋朝的时阵，宋朝就是有北边有金人，哦，金人欺负这個。北宋啊，北宋的变南宋，好、哦、啊，但是金人要求唐宋元蒙古人过来，啊，蒙古人一来，个金人就打败了，啊，就打败，啊，个个南方的汉人也打败了，好、哦，所以这金人就四处去躲，所以这个就是客家人的由来。啊、但是现在客家人来到台湾、哦、他们新的理论、哦、洋气做客的心态，你来台湾你要做台湾的主人啦，不是做人客啦、哦、洋气做客的心态、哦、客家人的原乡在台湾，台湾就是你的土地啦、啊、你才爱台湾啦，这就是新的客家人的理论、哦、所以不说、啊、我做客、啊、这间厝在那多、啊、这多岁我就造出去多好、啊、我明哲保身、啊哦、你就说这间厝就是我的呢，我也要救火的、哦、啊你们才对、啊、还有一个大了伯啊，叫丁志良，丁志良他是在做福建的像最大的一个官啦、哦、军权啦、啊、经济啦、啊、都他掌握的啊，这个时候温州就来说、哦、我有拿一粒三姓中毒的银在等你，你如果来、哦、我就这个三姓的中毒的银给你、哦，哎，丁志良听落到就真爽咧！我即马干呐有福建省来尔咧吼，啊，三省是多三省咧，广东、广西加福建三省总督。啊，其实广东、广西吼，迄个时阵也阁唔是属，无属中国，哦，也无属中国。啊，三省总督因啊在等你，哎、啊，听落到就真爽。转吼、哦，诶，伫福建吼、哦。仙霞关吼、哦，有一个要塞吼、哦，退两百里了吼，家己兵啊退两百里，以利清军之到来，吼、哦，清军转的一个个福州，吼、哦，来个福州了，阿都，甲狄志龙讲，来哦来哦，你若要做官来吃，啊，狄志龙就招因囝，因囝狄成功。讲哎，来去来，来去来去个清国哦，打招呼啊，来遐做官。狄成功讲，哎、欸，那老爸劝囝去做人的奴才哦，不爱去。啊，狄成功不爱去，但是狄成功不爱去，并不代表其他的兄弟也拢无去。啊，就带个一群人沿路在卖官，啊，到个福州，福州。见到伯洛，哦，伯洛是一个
温柔官员啊，折剑为盟，甲钱哦压制，这是塞外吼救抓的方式，甲钱压制，哦压制压制，啊，啉烧酒，啉三缸，痛饮酒三天，啊头壳吼嘛剃一个温柔头，哦，但是第三缸暗时，都好人偷偷运到北京去啊。偷偷运去，哦，啊，为迄个时阵，这个狄吉龙就失去自由，哦，哦，放弃线下官，哦，我大多讲哈，闽越三省总督之印，哦，啊，叶来波冇意见，哦。郑宏达是也小弟，啊，甲狄仁恭，伊讲卖相亲啦吼，啊，带500名乌人兵，这个乌人兵是安怎来？这个乌人哦，唔是非洲的乌人，这是亚洲吼、哦，印尼啊吼、哦，印度吼、哦，拢咱讲印度叫做乌印度啊，吼、哦，迄款肉较乌色的吼、哦，这乌人。500名、哦、去导航折剑为盟痛饮酒三天啊齁啊那狄仁恭那老爸投亲了啊他那也要抗清那样呢齁、哦、这重点理由要讲因为万清军队就你就导航去了嘛，你就导航万清啊，所以万清军队就来个安平城。咱这个咱台南有一个所在叫做安平，就是狄仁恭在纪念因伊的祖厝哦，就在安平哦。啊，要一个安平城啊，当时安平城也够10万名军队，哦，有600台的军舰。啊，要一个城的吼，啊，叫开门，啊，不爱开啊！你千军啊，阮，伊讲我们都是同胞啊，哦，同胞嘛，对不？国民党来嘛是讲同胞，啊，自己去吼，啊，就好啊，同胞就开门给你几个，啊，几个人哦，烧杀掳掠。啊，在对做了一项代志，哦，在这同胞还是敌胞啊、哦？翁氏被辱，狄仁恭的老母是叫做田川氏。田川迄年哦，伊拄啊会使出国，本来是禁止伊来中国的，啊，迄年。很好啊！啊，恁翁就做个遐在中国做遐大个官，吼、哦！啊，家己太太是放水，所以狄仁恭的老母来个台湾，来个中国叫做翁氏。啊，翁氏吼、哦，满清的军队就个强干，啊，强干了后，伊上吊自杀，自缢。啊、你看狄仁恭要怎麼處理狄仁恭全好了這樣凡如服就是把儒裝脫回去脫去修換軍裝帶領18个人、啊、開始翻清了狄仁恭也翻清迄阵伊在23岁来呢，1646年，满清入山海关是1644年，啊1646年吼，都到个福建啦。
写写写东宁王国哈、哦。啊，这是田间公对，这是东宁王国。啊，田贤公是讲东都，哦，东周了流行一句谚语啊，伊讲气归气气气，东都跨来去，来去温有某，唔免长山遮艰苦。伊讲气归气气气，东都跨来去，都来台湾啦，哦，来去温有某，台湾。拢大家就我打波呀，温都波查波嘛，哦，好，我阿温都波就是讲温都话啊，就是波啦，哦，免长山遮艰苦，啊，长山艰苦是事实啦。狄仙公39岁就死，啊，狄仙公奈死，狄氏王朝在台湾隆重23年。那以前，这有人讲伊破病得着马拉利亚，啊，还个有政经乱伦。伊39岁时哦，为厦门哦，伊来打台湾吼，伊带着25,000名的军队来打大概1,000名的这个荷兰军队，打10个月。你想看卖？你用个刀甲对称哦，之前讲过海用嘛是开10个月时间，大家荷兰人观赏，哦。啊，这个时阵伊在台湾哦，为厦门传来一个消息讲，之前讲啊，你39岁做阿公啊，恁囝生啊，阁生一个，哦，哎、欸，真欢喜个代志嘛，较紧想。收金好几个人好这个狄仙公的太太哇你生这个囝有狄仙袂歹啊甲狄仙啊孙啊无好赞啊甲生孙的迄个查某哇是伤死的人哦但是这个狄仙的大母的阿公是读书人写一张批来甲狄仙公讲，你是做老爸还是做阿公？而且这句话有点奇怪，混乱嘛。原因是安怎？狄仙哦，甲狄仙生的囡仔哦，这个查某哦，是先甲狄仙公生伊老死的，这乱伦嘛。啊，狄仙公听着气一个。这也是造成狄仙公会早死的原因之一啦。啊，同时廖伯仔的狄其良，哦，在1661年就着一个真简单的理由，哦，专家伊在一靠做一日，甲你太太死。啊，狄仙公这个消息传来，人家讲。伊讲绝对无这代志，啊！但是暗时在偷偷在哭，哦，所以狄仙公会较早死的原因哦，有这几条因素滴哈。永历帝在昆明被杀，哈、哦，啊，咱即摆都讲鸿门天地会，鸿门啦，咱即摆知影讲鸿门青帮啦，哈、哦，啊，鸿门到底像谁哩？我细汉的时候拢想讲这是。外省帮挂，其实这是为台湾写的。当时陈友华，陈友华看到那中国哦，王国将军王国基就该买，啊，就规个叛变，哦，啊，大官王国基买就人拢给伊，啊，什么人你无法度王国基买，都是大将。所以伊就发展这个鸿门天地会，啊，陈永华哈，陈永华以陈近南的名哈来传播，啊，
啊，这就是在讲，这是经验讲的吼、哦。这爱有头脑的人才有法度设计。伊这个红门的人吼、哦，我若做红门人，我甲伊握一个手，我就是甲你讲，我是红门的人。啊，这手要安怎握？你有人知无？知的人举手的。唔知啊，唔知我爱好你看哦。这一个小动作，我用我阿尼盖阿舅，我告诉他我是红门的人。阿姨，那个啊，赶快安尼安尼阿姨说，哎，我们是兄弟，对不？阿姨，他都给你传递都这个消息嘛，对不？好、哦，啊，这都是爱有精巧的人，陈近南，哦，阿姨专讲在茶室来对，哦，我要找人，提地盘。地盘地凹，啊，就要创啥？伊讲这个布阵、牧羊阵，外口一只杯啊，内底一只杯啊，啊，这是在创啥？伊在找朋友，吼、哦，啊，你都爱甲外口这只杯啊，摕来内底，吼、哦，啊，咱阁看头前个，伊讲布阵哦，一支地鼓，甲一个。放地放喺地盘中啊，另外一个地牢啊，放喺外口，吼、哦，啊是找这洪门的兄弟，吼、哦，啊你破阵，甲地牢换移入盘中，盘起来烧请，啊都吟诗一首，木叶上来是乾坤，日系全变一点红。今日异乡来叩问，卖甲红英冻瓦林。哦，这就是近代迄个洪门的哲学。啊，洪门后来乾隆皇帝讲，哦，恁有洪门，我来设立青帮，就是挖万青的帮派。哦，挖万青的帮派哦，结果就介绍伊拢是。青帮，好，咱时间到啊，讲到这为止，感谢各位。各位同心真起立，今日下课休困。